cơ. Ô. Không ơi. Thằng bé lại hả? Sớm xin chào Pimi, Hồng Lê. À, chưa ăn chứ đâu. Trang Yên Xin tuyệt giáo đạo lắm. Ủa hả? Wow, chú ơi, chú ơi, chú ơi. 一会儿我来设定一下这个游戏规则，看看下一个进来是谁。哦，你们在啊？是这样的，现在暂时我是暂时董事长。是吗？然后就是要你完成我发布的一个任务。什么任务？帮我们打包点早饭上来吧。太可太宰了，我可以打包早饭去。哈哈哈哈哈！你先来。 你现在可以把董事长的位置让出来，这位置不是你坐的。你的演戏啊！有一个秘诀就是，谁都别相信你的自己。啊，你我能不能信啊？也别信，现在也别信，也别信啊！练的可能等一会你就后悔，啊，你要是有信心练，就50秒不行啊！<笑> 这是谁啊？这是谁啊？你慢点，你慢点，你慢点！我看他这，爸，乔丹叔，干嘛？我们去擂台吧，哥，走。哎，一星，你干嘛就跟我挑战了？ 哎呀，快来了！哎，咱俩不是同盟吗？不是，我们是要试一下武功的高低啊！啊，降龙十八掌给你啊！再见啊！我先去练功，等着我来挑战你啊，一星。哎，你们不用挑战了，肯定我赢了，这都。为什么我赢呢？最大的、最小的都在我这儿啊！哪个是最大的？降龙十八掌是最大的啊！最小的是金钟罩铁布衫，你不知道推吗？ 我为什么一开始出蛤蟆功？如果蛤蟆功输你的话，就表示你的是大的，大于蛤蟆功的；但蛤蟆功要赢了金钟罩铁布衫，就表示金钟罩铁布衫是小的；但金钟罩铁布衫又能赢降龙十八掌，就表示金钟罩铁布衫最小的；降龙十八掌是最大的。这才是个轮回嘛！我输了，这输两次才要拜师。嗯，两次，两次啊！就现在输了两次。我出那个好。 挑战你，那我只能接受挑战了。走，行了。师傅，我帮你拿，师傅，你好好想一下策略。嗯，我帮你拿。我可以跟我的徒弟商量点事情。可以啊。嗯，他手里有什么？ 他有金钟罩，嗯，轻功也拿了，降龙十八掌也拿了，嗯，他基本上都拿了。他现在有狮子吼，有七伤拳，有降龙十八掌。因为他现在有金钟罩，所以你千万别一直出降龙十八掌。嗯，加油啊，师傅，你一定要赢啊！这面子问题，这面子问题，面子。打死我们两个面子问题，打死。 还有被我欺骗的，杀意的面子，所有的面子。哎，我现在同仇敌忾，我现在怒火中烧。烧起来吧，哥！我现在，张艺兴，弄死他！张艺兴，弄死他！弄死他！走，走。师傅到。 好鼓声，有请两位英雄，还是长辈先吧。长辈，长辈上。你才是长辈，哥，小心。你自己弄。也没想让你帮我弄。一星准备出什么呀？轻功啊。轻功是什么？轻功就是中国传统武术。轻功哪这么破？不知道。 赶快开始吧！你反正跟我打，你也是输。
年轻人说话别够呛啊，来吧，没试试怎么知道呢？来吧，快来吧，这放狠话啊！啊，来吧，来吧，好，开打，来，来，第一局 ，Round One， 请出招，蛤蟆功，狮子吼，蛤蟆蛤蟆蛤蟆，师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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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轰放射，第二局请亮招。降龙十八掌，狮子吼！哎呀，这太弱了吧！狮子吼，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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狮子吼啊！比赛结果，来的刚那儿没有，红放射。谢谢孙大侠，还是有两种选择。拜他师，我觉得修炼。拜他师，三个响头跪地，我刚这么做的。师傅，不是你。让我拜师有什么用？你只能当徒孙了。没关系啊，掌柜，师傅，行了，那孙大侠做出选择。我带着我的徒弟去行走江湖了。哎，这样吧，把你的徒弟留下来吧。嗨，你随便都要呢，行，拿着啊。我也不要你的东西，我要小猪哥哥。别跟他废话多说，我不知道师傅。哎呀，哎师傅，我你这我什么？我拿。你已经进入到女人街位置，所以你现在教给我一面旗。师傅就是，师傅，但是有一点，这是咱们感情是吧？您要我跟他们合照，我就马上跟他们合照了，什么话都没有说。你说这个是不是应该免我一次旗？因为我也是足够的信任您啊，师傅。没想到我，师傅你是师傅，我给你跪还不行吗？师傅，这不对，你才是我师傅，你都会还价了。哎呀，师傅，哎呀，师傅，我给你跪下，师傅，你看好不好？这样啊，师傅给你可以，这个棋我不收你，那你也报答我一下，你帮我带个人来这儿，说一个。那你就帮我去点餐，我现在从头说一遍啊。哎，我给您个节奏，你按照这个节奏说可以吗？闭了是吧？啊，石焦骨和都乱飞走扎冰杯，你在录音？我没想到你以前很乖的，是宋红内把你教坏了吗？没有，那不会。从哪里开始啊？从第二个。从头开始。从头，石焦骨和都。乱飞走嘉宾，龙凤领飞走是嘉的鸳鸯比鸯扎田丽水去。不是，我完全没有听懂啊。我没完全说懂了。你去茶餐厅把外卖点完之后，你把单子拿回来给我看，都对了，那我就给你。到时候我告诉你给你多少面旗吧。好啊。好啊，你意想不到的。我想同你讲一个秘密。你讲啦。我好喜欢你啊。你为什么好喜欢你啊？有这样。快去快回啊，好多钱在等你啊。老板好，我想点餐。好好好好，点什么餐？姐你先坐着。您坐。坐下。石焦骨和豆焖。风风铃。龙凤麟飞是什么？鸳鸯啊，应该鸳鸯啊。鸳鸯，应该这个。飞走嘉宾。飞走嘉宾。飞走，我怎么不知道飞走咩？你听得明吗？你听得明吗？来吧来吧，啊，你坐。要碰山。不是你自己讲的，不是石榴姐她说的。是我风华绝代万人惊艳的石榴姐。是你，我跟你无冤无仇啊。懂了。三个懂了。她说这么长只有三个啊？是。哎，回来了。哎姐，你确定你刚刚说的是普通话吗？什么话都有说啊，普通话啊。广那字好难的。好难。就这些吧。我们一点了。哇，你怎么搞的？是啊。这
都差不多对了。哎呀，你好厉害啊！我要四面姐，你给我四面。我给你八方，你就说四面。那给八面吧。八面很难给的。那要不四加八，一共12面，好不好？那给你3面不好，那你就不要往里头赢啊。没有没有，他这个还要插旗。我跟你说，你看，现在我跟你说，现在局势非常的惨烈。为什么呢？为什么？现在所有的店都被哥哥们都已经占好了，我就只有一个这个球场。我先给你2个棋，两张棋有一个，我给你2个。哦。告诉你一个策略。哦。你现在棋拿完之后，你就在这个还没有开放的地方等。对，我就是这么想的。他一开放，你再擦擦擦擦擦。姐，我觉得你还是别跟我一起打工了，你去在门口找一个男人，然后去用他的钱。这也是帮我，这是策略之一啊。怎么样？但好像他们现在没有落单呢。有小猪哥。啊。我先下去啊，你努力哦，加油哦。来来来。太多了，太多了。今天大家学的东西还不用一下。你的笑脸那么的甜。上扬的嘴角，我想第一次吃这种奇怪的东西还是在杭州吃那切糕，还好吗？不能，不不不，包里带，我们这什么都没有带。你把你身上的包摘下来。那全部都是他的一些那种什么钱包什么的。不，这不行，这把这个包。这个没有包。这还有个包。这哪有包？两边全是包，摘下来。使点劲儿啊！使点劲儿啊！我太轻了，别别别，你往后，你往后，哎！好了，好，这位勇士胜出，我再也不用减肥了，太瘦了。快，胖哥快走！今天一共7个人，对，所以一定有2两一组，对，他们有可能是另外的比动作，对。而且你要想啊，黄磊哥的智商太高了，他会勾引你去做那些话。那你敢不敢第一个就挑战磊哥，第一个就挑战师傅，我们两个人合力把他干掉。不就弄他，那很快在节目就秒死。好啊，好不好？好，打。等下他们打完就我们都不要讲话，然后叫他们就喂喂喂，好不好？那我们直接写喂喂喂不就好了吗？不是，我是说他们。对，那我们改来怎么写？喂喂喂喂喂喂。这样吧，一个句子吧。喂，一心啊，喂。一星啊，喂，一星啊，就2遍就可以了。已经写好，不能改。喂，一星，喂，一星，喂，一星，喂，师傅。那师傅你是怎么了？你在哪儿啊？现在？我在那个杜甫草堂。这里怎么？你要不要过来啊？行啊，你那我去杜甫草堂找你。好，走，事不宜迟。花花，两个黄鹂鸣翠柳，一行白鹭上青天。哇，这什么？这个是什么？这什么？这个是龙。但我看着像鸡啊。那这个是什么呢？钟。有没有想到昨天我们那个金钟罩？铁不是。金钟罩，铁不是。你干嘛？黄磊哥。啊。不好意思，你已经被淘汰出局了。为什么？铁不是。什么铁不是啊，师傅？我们就这次练的又是铁不是。您是什么铁不是？金钟罩，铁不是。两个挂。写了，你先出来，你挂了。怎么了？他那个说把咱们俩杀了，怎么杀的呀？他是坏人吗？那可不是，这不是二麦的呀。咱能不演了吗？好，行吗？别配合。你是啊，然后你要把这个围裙啊交给他。哎，我今天一点就，
快点，一点坏人感觉都没找到。还有外套，上衣脱，上衣不能脱，上衣得脱啊，服装你都得给人家，给人家呀，不是，我得赶紧给人家。哎，王旭都几点了，你神经病啊你！来，我给你把这别好了。啊，这个。已经穿好了，因为内奸交出面具，所以内奸输。不是异性吗？哇，金条哎，十是我的幸运数字，所以呢，我决定都拿。但是呢，得藏几个。没声音了，放六条，溜溜大顺。钱嘛。哎，需要借钱吗？不需要，你拿这么多钱干嘛？你不需要借钱？对啊，你拿几条？我拿六条。你觉得够吗？不够的，需要借的。需要借啊？借了，我已经借过，我借给磊哥了。磊哥借了多少条？他借据在这啊。你看他借了十条，没想到你师父也有跟别人借钱的一天。借吧。刚刚你写几层？一层嘛，一样。我借你二十条，也是一层。你借我二十条？对，我这个人不喜欢欠账的。必须要。你怎么把话说这么绝对？本来想借不借？哎，别，你们好商量嘛，别这样嘛，就让我求你嘛。你是不是因为自己提不动啊？你这么轻，这么空，人家去四个店铺玩。哥，我腰疼。七根，七根是吧？好。嗯，七根啊！如果赚钱发达的时候，记得还我一成啊！基本利息为一成。对啊，就还我十四根，知道吗？加油！七的一成，十四根。你这算术是在哪学的？黑市学的。我看你这一带怎么办？瘦得跟鬼一样。哪儿都别去了你。麻一盆。一盆。对。三根金条。要不打个折，两根算了。小本买卖，客官不二价。行，这样吧，两根金条，买六盆，不二价。行，拿着。哎，还少一个。啊？干嘛呢？拿吧。好嘞，客官，来，跟我来吧。你既然在我店里买贡菊，那就送你一辆板车。这车也太大了吧！嘿嘿，来了，小朱哥，哎，你的金条还有多少？怎么了？我这里有东西可以放哦。哈，你这一个局而已，你干嘛要拉拉车嘞？可以为你们拉啊，你们如果觉得重的话，可以放在这儿啊。来，西瓜你拿走啊。没，先放你这儿。不。你放东西在我这儿，一放就是两根金条，啊，一放就是两根金条，你考虑好了。一行，你这不合适，这合适。这样，你这也挺重的，我帮你推一推。行，要你来推，你就把东西放这儿。对，我帮你推一推，然后到时候你给随便，反正给我点运费就完了。帮你推一趟车，你给我五个金条。啊，推一趟车给你五根金条？对啊。那我还不如自己赚呢。真的，你商量。要的就是这个车。四根金条，两根金条，两根推到哪儿啊？这不是推到下一个地方吗？推到下一个地方，是推到集市，你就反正你推着呗。三根，我换一盆。三根。三根。怎么样？行，好，那个你跟老板说一下，要不你帮我再买一盆就算我的，完了我帮你推，怎么样？行，再来一盆。好嘞。我们大客户，我跟你说，拿一盆吧。好。哎呀，我得选一盆。哎，这盆长得不错。怎么了？你们合买了？没有，我买，我有钱，我合买。你买了多少盆啊，一行？我买了四盆。来，一行，我先推着。那个，张老板，张老板，你干嘛？我说让你推着呀，三根金条推这个车，我可以坐在上面啊。没有，我不是就推贡菊吗？哎，一行，你这。可以，哎，医生，我给你扇扇子，能再给我一根吗？好吧，我给你遮阳，你再给我一根。让，来，咱往哪边走啊？来，走嘞！你说完了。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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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挣点钱容易吗？哎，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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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剑套知道在哪儿吗，管家？我只记得，叫
上方宝剑。上方宝剑，那在上方吗？有空袋子死的这个石块，这是空的，但是这里面有蜘蛛网，应该不在这儿，而且这里没有什么摄像头。应该摄像头的地方有的是吧？对。那外面了可能。但是有楼梯还是好办，看看。上方宝剑应该是在上。在摄像头的地方。关键你赶快想想在哪啊？那个电线通在哪里？应该有电线通在哪里哦？哦，好好好。好，拿得到。哇，这样的话就可以杀人了。我一直以为创业拿到了天使轮投资之后就要开始忙了，没想到就开始吃喝玩乐。对啊，这公司离垮台应该也是不远了，不远了，估计明熬不到明天早晨。我有短信吗？罗志祥胜出，孙红雷胜出，获得本轮投资一万。咱一会儿他们来的时候啊，咱们可以就用那个冰桶是吧？冰桶，对。阿姨在准备了。准备，然后呢，准备点杯子，准备点水啊。哎呀！哎，董事长，董事长。哦，你们那边做很久了啊？忙上市的事儿。对，我们公司已经成功的上市，并且市值估值为30亿。啊！劝退？真的。怎么可能？我们六个人是一起的。我们要换人啊！之后都不会出现了吗？对，这一季都不会有他。对，怎么可能？真的，约都签了耶！不会吧？这是怎么玩啊？不会把我掰掉吧？不可能，我当叫花旦了。你看你合约签了，你看。嗯，我没有签。你没签？啊，你没签合约？我真的没骗你，我真的没有签。啊，真的，我真的没签，我没骗你。我真的，我不是因为录节目，我是真的没有钱。那怎么办？我不知道啊。不会是你吧？不会吧？不可以没有你啊！我们是猪羊组合哎。可能就到这里吧，就在这里一别了。你看，欢迎欢迎欢迎！你看，其实很简单，这里有两个转台。老板，我说我不能再玩吗？啊，不行，一个是自转，一个是公转。哎，几率很高哦，八张，真的绝对拿奖。来，小猪，帮忙。哎，小心小心。白杰奇，我怎么感觉我上了贼船？没有啊，我刚赢两只嘞。他要赚到零呢，赚到二。来，公平公正，拿住。哦，你要玩这个要一张，一张，好吧？一张，你公正，你拿住哈。啊。老板，请开始。好，大家看好了哈，公平公正的开始啊。好，一二三，好去，拉边的拉边的拉边才对呀、啊。好，停停停停停，那不动你啊，真的不动你啊。有力有力有力，一起加油！哎呀，定了，下来上去，要不下去，要不下去，快点，大一点。啊，好，我上来了。上面这个是什么？是你，快在动，已经这样了。啊，行不行，我就给他停，停不停，兄弟停不停？我刚才看到他辛苦啊，不停啊，停不停，停不停？哎呀，停！是，哦，是的，老板中了，对，是啊，哇，啊，太厉害了，不累对，这叫很简单，辛苦吧？啊，是简单嘛，但有点体力，啊，是，啊，这个问题，好，送两个题啊，哈，啊，为什么那么少了呀？我不知道啊，我碰都没碰过，不会吧，老板，你拿这个也没用啊，我没用啊，所以我绝对不会，我没动啊，我都没有。恭喜你！我刚刚一开始应该有五面旗。哦，没拿，没拿，我真的没拿。恭喜你！真的辛苦了。你这怎么了吗？他真的没拿我的旗吗？他拿你旗干嘛？对，我有五面旗啊。拿也没用啊。不管怎么说，我应该是多，为什么会玩来玩去还是五面旗呢？
我因为你一开始没拿箱子看，我不知道你里面几个棋。我箱子只有五面棋吗？谁看过啊？应该是八面棋啊。对啊，我看我不知道你里面几个棋。我箱子只有五面棋吗？谁看过啊？应该是八面棋啊。对啊，我为什么少了呀？我不知道啊。好了好了，算了算了，交学费了，交学费了。公平公正，谢谢光临。真是太公平了。谢谢光临。哦，好，拜拜。好，拜拜。再见。拜拜拜拜，老师。再见。等一下，等一下。哈哈哈，怎么会下雨？我也不太知道。啊，这个天气真的说下雨就下雨，下雨莫名其妙，这么奇怪的呢？对呀、啊哦，小心领导啊哈，小心领导啊。下次再见、啊。OK， 拜拜拜 拜, 拜拜，常来哟、哦。好、啊，常来哟、哦。防不胜防，防不胜防。是十万，你已经拿到了吧？好的，好。但我已经拍你先，拍你肩膀了。这我们就 PK 了。我没有啊。没有你就完蛋啊。真的？对呀、啊。武器你没有？没有。先过来吧。但是你得出一个呀，你得出一个才把你那个得消耗掉啊。我的那个呢？对对对，来，啊，你随便出一个，我没有，没办法，那就只能输了。来，一二三，走，输了，这个物资给他了是吧？那我先走了啊。我刚才用这个，我刚才用这个骗他的，这是个扇子。哇，这声音多！我能不能请我媳妇儿？这咋还俩一块儿出的？我怕你们偷看，所以，哎呀！红雷哥，你撵一下，但我怕我垫。就这张，来吧，来，谁怕谁？就这张了是吧？分，谁怕谁？你这是坏的，乱的，这是捡的，你这个是个坏的，不是演的，你们看这小眼，双眼皮，导演，你少来这套，你叫导演干啥？再拿牌，快点，有意思吗？我在兜里蛇弄蛇的，没有，他偏说我在外边捡，外边捡的。哦，我说真话，那是真哈自己的，真的是吗？他自己的，真的是我自己的，是布。一星，你要说我是玩赖，我认。我送你一分。好了，我告诉大家吧，其实刚刚小猪姑拿的那个布是我捡的，所以你给红来哥了啊，不好意思了。哎，有结果了，有结果了。作茧自缚嘛，作茧。有些事儿一辈子都不能干的。哎不，那你把拳头先给我，那这个不算了。已经折了。那不算吗？那不是。不是，怎么能不算呢？你是你自己，这当然算了。谁让你捡的？你捡的今天说不好啊！来，好，但算平局啊。好，平局，下一波。来，来了，来了，来了。一星，就这个，就这个来了。这个是坏的。这个是刚刚我拍一下它断的。不，这是怎么回事、啊？这个没有人承认啊。我拍断的。刚才你承认了。我们都承认。都是你自己拍断的。刚刚我是在那儿捡的。捡完了以后到这儿来放这儿了。放在他那儿了。对不对？捡完了以后放这儿了，大家是不是？把秋天卷赶走，我不管。对，秋天卷有病，输了输了输了，输什么输？平了吧，平了。好，行行，不跟不怎么可能？一星，我哎，你欺负小孩，你真行你。一星，别人玩赖我也就算了，你玩赖我特瞧不起。不是这个，我真的是我自己刚刚在这里崩一下给他敲断的。你把这个给我，我敲给你看，你看你看会不会敲断？你给我看一下，我证明给你看会不会敲断。敲，就刚刚那个力度，非常开心的。敲断了没？敲断了，敲断了吧？敲断了。不相信人，真是，不玩了，不玩了。好了好了，快打。但你知道我们的内容是什么吗？啊，我们就等贵族来，让我们说出他可理的字，贵族就死了。
真的？没有没有，因为你们还没有写完，所以你们不会拿到秘籍。我拿到了，我们鸟族的神力啊。但你还没拿到。真的？真的啊。不会不会。我们现在是用计在等你们来啊。哦。别别别，没有没有。我们俩套好了方式，就要说出你们的话。你已经输了，你还在傻笑呢，你。不太可能。你问问呢？这个我们都想好，为什么我们上套了？就是勾引你们上过屋，你进屋了已经，神力把你杀了。博儿，博儿在啊，你快来吧，我们刚把小猪跟异星干掉了，快过来。啊，你把他们俩干掉了？对对对，快来快来快来。他们死了。啊，他们死了。我这傻了，怎么被我们给骗了？对，进屋就死啊。异星啊，异星，我们两个死了。是你们俩赢了。那你要讲，我们不知道。什么？俩大傻子，俩傻子，俩傻子倒是冒聪明了。师傅还在这玩游戏，你怎么了？你被抓了是吗？啊！他们好狠呐、啊！别别别，先别打，先别真的先别打。你只要乖乖的、老老实实的听我们，绝对不会打你。你知道我们是什么来头吗？知道不知道？我知道。我们啥来？啊！先直接是啊，正法了。正法。会不会太快了，哥？不是。对啊，会不会太？我就说兄弟，你还没有问他是谁拿的那个技术啊？谁拿的技术啊？什么技术？那个吸电池的技术啊？不用了，不用了，不用了啊！他已经死了，来多打几下。哎呦喂，就完事了。你现在要去做什么？还可以有任务吗？没有了，没有了。张艺兴，你需要交出完整的剑，并获得孙红雷的剑。哦，你已经有完整的剑了。对啊，你跟谁换呢？我告诉你，你把箭头给我，我告诉你吧。你看啊，它是这样的，这个箭头啊，它这儿可以拔开的。嗯，是。然后就套进去就行了。这个不是一个套不进去的。哦，你那个拿到了就能套进去啊？哦，怎么这么幸福的？哦，还有假的。对啊。哎呀，这智商高了，傻了。极限挑战好不容易来一次女嘉宾，哥。果然是。什么？鲍鱼。鲍鱼。鲍鱼红烧肉可好吃了。我先慢切一下啊。干嘛去？他切着鲍鱼。没有，这个不用刀了，看看看。出来。怎么用手吗？对，不，你看看，用指甲盖推的就推开了。只要人人都献出一点爱，世界将变成美好的人间。你瞧瞧是不是？世上无难事，只怕孙红雷。杀了这一只，幸福千万年。好了，可以了。咱俩这样，咱俩在旁边夹着他，死活弄不下去。我一开始上来的时候，抱着这个柱子抱过去。你抱着，我们俩把你拖过去。行，得来吧，来吧，啊！好，听我口令，各就各位，二，一，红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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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但是我在这儿看不见他谁拿的，没事，没输了。哎呀，啊，哎呀，你拿到了吧，一箱？拿到了。你告诉我一声，我还在这泡着呢。你这么说不高兴了。我刚刚一开始，我刚刚一过去，我刚刚想找那个人，一过去抓住你，一堆人过来了，让我说，哎。出戏了吗？哎，我啊，你这出戏了吗？我出戏了吧，我就直接出局了。还出戏？那么早点是出戏吧？好啊，哎，大前辈，你说我们去唱 KTV 好不好？走，走，可以吗？但死人可以去唱 KTV 吗？我们极限挑战没有规矩的。对对对，你想干嘛就可以干嘛。
哎，这很欺负人哎，他们有五个人哎。哇，这太有气势了哇。可以跟我们一起再跳吗？啊，可以啊，可以啊。那我们正式结盟了，对吧？我们再拉一个人过来。我们就先不拉，不拉，因为他们四个呢有点可怕。哦，你看光黄磊哥就很可怕了。那可能。那如果黄磊哥跟黄渤哥联手的话，哇，更是厉害。天下无敌。那迅哥一定会跑去找磊哥。哦，所以我们的计划是什么？我们今天要组一个团体，叫什么？猪羊组合，许向向天歌。没有魄力。魄力。猪羊组合。幸福又快乐，这个有魄力吗？还不错啊，合家观赏啊，好吧？好啊，我都可以啊。猪羊组合，幸福又快乐。哎，那天第一季的最后一集就是这样坐在车上，我坐左边，你坐右边，你记得？哇，那个广受好评啊！现在我看你喜欢我，就会不一样了。嗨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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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嗨清场，你都不哭一下吗？哎呦，兄弟，你年纪轻轻追得那么早，年纪轻轻怎么就这么丑啊？哎呦，我的天哪！没事没事，我自己走，走了，哥。因为我们是心心相印，
来人，让他死，让他死去。等一下，我都来了，真给我一下。还有什么一句话？你已经胜得孙红雷的金蝉了，真的。哎呀，有没有人帮我嫁出去啊？一心，一心，啊，看他死留一口气，等等我。郭哥啊，明明阳啊，我先走一步了。你可不可以把这杯给他，让他死得彻底一点？我会传递给他。啊，好，好嘞。这，递给。哎，要死哎！哎哎，神经病的！我又胖胖的，这种死法不好，要么这个是假药吧？啊！啊！快点！快点！对。